首先呢，咱们得说，中国女足 U17 表现得非常不错，非常不错。你说，哎呀，那个有机会没打进，或者哎呀输了，哎，这很正常。啊，这个世界上呢，这个世界总体来讲是公平的，就是说，实力更强的队，可能更有机会呢赢得比赛的胜利。我们必须得承认，相比于同组的三个队，其实我们能够有这样的一个表现已经非常不错了。我坦白说，这比我之前的预想要好很多，要好很多啊。中国呢是人口大国，但是中国呢这个女足在这个年龄段她踢球的人很少，你说那不应该普及吗？错，普及作用几乎为零。为什么呢？是因为在现实社会生活当中，大城市的女孩子是不太可能去从事足球运动的。一，爹妈父母乐不乐意；二，即使你想踢，那么你的刻苦性、你的投入往往是不够的，你的吃苦耐劳的精神对于绝大多数大城市的孩子来讲是不够的。而这个足球运动是一个非常吃苦的运动，所以在某种程度上，中国女足实际上是靠三四线城市的家庭来支援着中国女足的这个后备力量。为什么呢？因为三四线城市它相对来讲呢，它可能子女会比较多一些，另外一个呢，它也面临着一个孩子的出路问题。你大城市，你北京海淀，你考大学是最高目标，还有更高的可能出国啊。所以呢，我们而三四线城市的体育文化又相对比较枯竭，也就是说呢，了解体育的大城市的没有孩子去踢球，而想去就贡献孩子踢球的三四线的城市，它本身的体育文化又比较贫瘠。你问问上海普陀，你问问苏州体校，你问问上海金山，有多少其实是相对来讲城市并不大的孩子在踢球，所以很不容易。就是我们一共也没多少可以供选择的球员，普及作用我再说一遍几乎为零，没有用。你说足球就普及到你们家，你踢吗？你让你孩子踢吗？你实话实说，如果你是北京、上海、广州，你是大城市、一线城市，我问你，你会让你的女儿去踢球吗？我实话说，我都不会，我都不会。因为这个行业非常苦，非常苦啊。有人说让那你把你孩子送啊，你在哪儿啊，我给你推荐个俱乐部，你送他去踢啊，你别光嘴说呀，你去啊，苏州体校有啊，北京大兴有，上海普陀、上海金山、琼中女足，去啊。我就其实我特别讨厌杠精，但是我又觉得杠精特别可爱啊，杠精让这个世界充满着他们欢乐啊。那么呢，那你说了，那在西班牙、在墨西哥或者在哥伦比亚情况有所不同，他们的足球文化已经深入到社会的各个角落，他们的国家国情和咱们这个完全不一样，所以他们那个女孩子想踢就踢，就跟以前有一个节目叫想唱就唱，叫唱的响亮，哎，快乐女生啊。所以一个国家足球的普及其实是个伪命题，足球从来不需要普及，足球从来，真正的足球从来不需要普及，就像真正的音乐也不需要普及，不需要普及。就是歌你用普及吗？你说咱们一起听歌啊，大张旗鼓的用普及吗？不用，因为它是人类的基本诉求，
但是交响乐你得去普及，说中国能听交响乐的人太少了，然后你去普及吧，没有用，你普及了也是那么多人听，你不普及也是那么多人听，因为你整个的没有文化支撑，他没有这个诉求，他没有说到礼拜六他穿个西服马甲戴个领结牵着自己心爱的人去他妈人流人流的到音乐厅里面听一场音乐会，李斯特、肖邦这那歌的，莫扎特的，没有用。广场舞用普及吗？不用。麻将用普及吗？不用。喝白酒用普及吗？不用。为什么？因为有这文化，有白酒文化，有酒文化，有麻将文化，有老头老太太想跳舞这个需求。所以我们的足球在中国男足都谈不上方兴未艾，女足就更凤毛麟角，所以能打出这个成绩已经不错了，这是第一点，已经不错了。但我看有人说，你看这个没有中场组织啊，全是这个什么什么开大脚，越来踢越像男足了。你说的对，一个国家的女足踢着踢着就一定和这个国家男足是一样的，因为一棵树上结不了两种果子，听懂了吗？你比方说有这棵树，结不了这边结苹果那边结梨是不可能的，一棵梨树上只能长梨，什么梨呢？小黄车。来看这个梨，24.9块五斤，新上的，新上的，24.9块五斤。这个梨薄皮儿，然后脆瓤，水分多，甘甜。来吧，好吗？下单吧。北京可能下不了，很正常，好吗？啊，那么有人说了，中国女足 U17 踢着踢着又像中国男足了，说你看看这日本，对不起，日本女足她跟日本男足也是很像的，日本女足是拿过世界杯冠军的，你说我们也拿过世界杯亚军的，多少年了，多少年了？我告诉你，中国女足越长大越难。16-7还可以，为什么？因为16-7、15-6，我们是专业打对方业余。你就问西班牙，就这些女孩子，哥伦比亚、墨西哥，他们没有职业球员，他们得白天上课，而我们是全脱产，所以我们15-6是可以干的，就还行。但是到了18-9。他们已经职业化了，我们就不行了，所以享受一下现在吧。你等两年以后我们U19再想跟西班牙、哥伦比亚、墨西哥踢，要比今天困难很多，因为我们的15-6的女孩子已经刻苦训练了5-6年了，至少5-6年，至少5-6年，而且是全脱产，长期集训，没有读书，也远离家庭。而西班牙、哥伦比亚、墨西哥，他们不是职业的，因为这个年龄在女足这个领域里边，他们不可能是职业的。所以我们的训练时间、我们的训练强度、我们的训练的保障应该比对手要强，要强。所以这一点是拉近了我们跟对方的实力，因为我们是这个体制决定，我们可以全力以赴的备战，知道吗？那么接下来有一点就是，我们今天打西班牙，我们明显感觉出来，就是我们中国的女孩子也好，包括中国男运动员也好，我们其实坦白说，我们踢球是一件很困难的事，
就是我们呢存在着两大天然弱点，第一，身体条件，身体条件，就是我们相比于对手，永远你会感觉到我们协调性不行，协调，就我们做什么，就是做什么事儿都很努力，但是好像就是有点笨，协调性，频率好像我们也慢，但是我们可以凭借积极、勇猛、顽强这些东西去弥补，但是从运动的基础能力角度来讲，我们确实显得比较笨，这个东西真不怨他们，真不怨他们，也不知道怨谁，也不能怨他们爸爸妈妈，就是我们这个汉族在全世界范围内其实是协调性最基本上是最差的。因为什么呢？因为我们呢祖先呢大部分都是农民，我们是个农业国家，农耕国家，知道吗？他要是游牧民族，或者是那种骑士，或者是怎么说呢，或者是弄酒庄的，或者是弄点什么什么什么，种点什么花的，荷兰的，或者是什么挨着海的，这都行。我们就是背朝黄土面朝天，躺平啊，不是、啊、我们后来呢有一波人有文化了，怎么办呢？有文化就读书啊，对吧？读书什么？读书什么？唯有读书上，读书头悬梁锥刺股，能他妈能把协调性是悬出来呀，还是测出来呀，还是刺出来呀？然后我们就有一波秀才进京赶考，所以总体来讲，我们其实是一个不是很适合踢球的民族。这个东西啊没什么丢人的，就像非洲人，全体非洲人都不适合滑冰，全体黑人都不适合游泳一样，没有什么丢人的，对吧？你说挪威、瑞典为什么不玩体操？为什么？因为他们那么硬，他们玩什么体操啊，都撅不过来。你记不记得孙继海曾经说过，就说他认为中国人不太适合踢足球。你说肯定有人会说，那日本人呢？我说实话，日本人跟你不要老动不动拿自己跟日本人比，人日本人根本就不把自己当亚洲人，你就别往上凑了。日本幼儿园在干什么知道吗？啊，日本幼儿园在干什么？请你告诉我，在中国哪个幼儿园在玩着有看过比这更狠的，是一溜毽子小翻加后手翻，有，我见过。所以当有一些人一评论中国足球就言必提日本的时候，你得先清楚我们不是日本人，日本人也不是我们。你们我们认为的日本人个矮，什么瘦小枯干，不是，不一定，而核心力量、协调性、灵敏性、动基础运动能力，幼儿园你有吗？你没有，你幼儿园没有，你小学没有，完了你非得让他长大了有，你是不是有毛病啊？你脑子是不是有水？或者是梨水，哎，这个梨呀、啊，来，大家看一下这个梨，下单，
这个梨真的，你看我今天训练，我带训练，我喊的嗓子已经完全已经哑了，失声了都。但是回来我吃了两个梨，我刚才还能唱歌。这个梨24.95五斤，好吧，一号链接灰梨啊，这是灰子找的，好吧。我已经说了，我们的女足就说来了，这姑娘来了，你但凡有点运动能力你就留下了。她不是说一万个人里面就我挑十个，不是，可能是15个人里面挑十个你就留下了。一看哎，跑得还挺快，一看这挺身体挺壮，一看爹妈身高差不多，能吃苦吗？能，来来练吧，练到今天练5-6年就你们了，谁坚持下来就差不多就你们了。他不是像国外，美国可能900万女孩踢球，那自然选择就出来了。所以我说了，中国人踢球就踢到这个份上就不错了。你跟西班牙女足跟哥伦比亚墨西哥能踢成这样真的不错了。你说哎，那早年间我们的铿锵玫瑰呢？铿锵玫瑰第一，当时整个世界女足是业余的，我们是专业的，这是第一点，我们是专业的，我们是武装到牙齿的，对手白天还得上班的，我们的训练的保障，整个体系的保障比所有国外的女足都要更完整。第二一个，我们当初的女孩子踢球的都是搞田径或者其他运动项目改的。你现在回想起来，老女足吴伟英广东的短跑，韦海英这速度，赵丽宏孙庆梅、温丽荣、白洁，你就想想，就是他们的运动能力和今天的他这些妹妹相比，那妹妹得管他们叫妈。范运杰、张欧颖，这都不是一般战士，水庆霞都不是一般战士，就是他们首先是体育棒棒，然后才去踢的球。咱们现在的选材基本上都是你能踢你就先踢，至于说你整个身体条件你再说。中国女足说句老实话，如果这个队里边有一个王珊珊，就说假如有一个王珊珊，这球这两场输的可能都能平，不敢说赢，但是没有王珊珊。17号速度很快，但是呢他的技术又没有王珊珊那么好，速度太重要了，灵敏协调，就是我们显得笨，我们瘦的就灵的都小，壮的都笨。这个笨呢，它可能大家不愿意接受这个词儿，笨呢就是不灵活不灵敏，小的呢就瘦没法对抗，快的呢也是瘦，壮的呢就慢，转身慢，爆发慢，频率慢，这就是我们，没办法没办法。就这波孩子已经很努力了，但是呢我坦白说，就是你最多就是反正死守，你说我们能不能跟对方啪啪啪呢？西班牙啪啪啪，差点门将给咱啪的一个，就咱们这水平抢他们，他们要赶在后场啪啪啪，我们绝对能抢死他。所以没有啪啪啪了，这个世界上啪啪啪很快就会绝迹，很快，你相信我。为什么？因为身体越来越好，
就现代足球因为有科技助力，他的身体的运动能力将会越来越好，身体运动能力、速度、侵略性、爆发力、灵敏、灵活、协调、柔韧，然后覆盖面积、有氧能力越来越强，啪啪啪就越来越难了。而现代的啪啪啪对20年前的啪啪啪没有太明显的进步，没有太明显的进步，但是压力越来越大。所以现代足球，你相信我，再过个5年10年，这个世界上绝对没有完全玩传控的队，你相信我，绝对没有了。曼城德布劳内一退役啊，德布劳内这一退役，罗德里一退役就不好说了。巴萨现在已经踢不着了，巴萨现在踢的都是伪传控，跟皇马踢没有一次进攻是真正传控获得的机会，都是前场反抢。为什么？身体。而且你现在只要失误，瞬间就打死你一个反击，对吗？我说的对吗？你仔细想一想，巴黎对皇马就因为内马尔在前场传给梅西一个失误，被皇马断了，莫德里奇往前一塞，维尼修斯一打门进了。所以所谓的传控，因为有梅西他才成立，所谓的传控曼城因为有这个谁，这个德布劳内，又再来一个哈兰德，他才成立。没有梅西就没有踢踢塔卡，没有德布劳内，没有哈兰德，曼城的踢踢塔卡见着利物浦见一次被打死一次，对吧？因为什么？因为现代足球在高节奏、高对抗、高强度的比赛过程当中，过于繁琐的所谓的控球，随时随地都有可能被以更强大的体能、更充沛的体力，然后更有组织的战术的逼抢拿下，就地反击，就地反击。上一轮阿森纳1-0赢利兹，是对方一个转移，萨卡断球5-6秒打进，对吗？上轮联赛巴黎1-0赢马赛，马赛的丢球，巴黎的进球是维拉蒂在中前场抢断对方的一个转身，迅速把球交给姆巴佩，姆巴佩横传内马尔打进，对吗？整个巴萨打皇马就一个进球，那个进球是皇马解围出来，加维把球断了，左路突破传中打进的，对吗？不到10秒，对吗？对吗？利物浦打曼城的进球是德布劳内的任意球，阿里松拿完之后一个大脚直接找萨拉赫完成了，对吗？对吗？就这一个周末，这就是足球，这就是足球最新的发展方向。那么有人说了，说中国 U17 男足，中国 U17 女足有什么关联呢？我告诉你，他们的教练甭管是杨晨还是王安志，同样面对着其实我们的青少年球员，和他的培养体系没有关系，就是我们的现实状况就是这样，谁来培养也是这些人，你就让拉玛西亚来教也是这样，如果拉玛西亚教的都是拉玛西亚，那么这个世界上就没有别的踢法，有些东西能教，有些东西教不了。中国人应该是会比赛的人，聪明，中国人得用头脑，用身体用不了，身体唯一能用的是速度、灵活、灵敏，这是中国球员
唯一可以称得上从身体条件上来讲可能最有可能成为某种优势的速度，灵活灵敏。吴磊灵活灵敏，杨晨有速度，相对灵活，只有这样能踢上。说我们出一个大中锋哈兰德根本没有，因为你长上哈兰德你就没有哈兰德的灵活性。我们以前中国球员他总没有太全面的，是会下底的不会传中，有速度的不会配合，能过人的没有速度，会配合的瘦小枯干，没有对抗，有对抗的没脑子，有脑子的没身体，能长传的不会停球，会停球的打不了长传，能争头球的脚底下就漏，脚底下不漏的不会争头球，长得高的不会解围，会解围的都矮，挺难的。就是有颜值的没钱，有身体的没颜值，有身体有颜值的没德行，腿长的没有胸，大鸡，眼睛长得漂亮的嘴咧的，但是只有就是有的梨说甜的没有水分，哎，皮儿薄的里边硬，里边软的皮儿又硬，只有一种梨皮儿薄，咬起来特别脆，然后最重要的甜还水分大，这样的梨你不能错过。来，一号链接来啊，五斤你可以尝一尝啊，24.9元，来下1000单，今天1000单。好吧，你家里边现在有梨的，你下一单我这个你尝一尝，你吃完这个你会把你们家梨给扔了，但我建议你别扔，别浪费，喂猪好吧。灰子找的，所以叫灰梨，这是他自己起的，特别有创意。老婆不在才敢买是吧？你吃完这个梨，你老婆吃完这个梨，我觉得你老婆可能都会改了她家暴的这个毛病。可以熬点梨汤，好吧？对，可以吗？辉哥现在下多少单了？今天晚上必须弄1000单，好吗？我太有把握了，因为我吃，我老婆吃了。他今天给我拿的产品还有一个什么粉儿，我老婆吃完没说话，说不行我就不带了，我就这个原则，我自己吃的我家里人吃的我才卖，我自己不吃的我不卖。才100多单呢，100多单差点意思，100多单，3000多人才100多单啊，一号链接，因为今天是辉子开张，大家能不能奖励奖励，能不能鼓励鼓励？下一单25元，买不了吃亏，买不了上当，好吧？
辽宁不发货，北京不发货，不是不买不发货啊。哦，那算了，135了，可以。哦，那么多不发货，那算了，那没办法。沈阳也不发，呼市不发。今天呢，我呢，看到了这个有两篇报道，一篇呢是杨晨杨指导，一篇呢是周海滨周指导。那么同时呢，就是他是出现在这个一个报纸上啊。那么杨晨杨指导呢是这么理解的啊，就说记者问杨晨 U17 说。这些年我们学了很多国家的足球理念，那么请问您的战术理念是什么？您为什么？您认为什么样的战术理念适合中国球员？就问的杨晨，场不错，第5次下单，什么场啊？第5次下单算腊肠啊？不是那个蒜肠啊？北京的找辉子线下送货，不可能。10斤包装44，这可以。酸菜肥肠，杨晨说的是，在一场比赛过程中，球员往往要经过上百次的观察、交流、决策、执行、决定这样的流程，哪个队伍能一直在高强度状态下，记住高强度，保持这个流程的连贯性和准确性，那么最终取胜的可能性就更大。足球有时不一定是战术上看起来绝对完美，学谁之前首先得充分了解自己，要知道自己的能力能把什么发挥得好，什么是适合自己的，这很重要。没有绝对完美的战术，只有适合和不适合之分。能够最大限度的被全队掌握的，在高强度对抗下能保持稳定发挥的，在实战中有效的，就是最好的。至于我的战术理念，更多的还是根据目前国少队员的能力以及对手来制定战术。这里边闪烁着实事求是的光芒，闪烁着科学对待的态度。首先是实事求是，首先是实事求是，没有实事求是这四个字，聊什么都是空中楼阁，聊什么都有可能指鹿为马，聊什么都有可能离题万里，聊什么可能都是意淫想象。实事求是，认真的把这四个字理解清楚，你不仅能够看懂中国足球，你还能看懂你的生活。实事求是，什么是实事求是？好吃就是好吃，皮儿薄就是皮儿薄，瓤脆就是瓤脆，水分大就是水分大，甜就是甜。实事求是，1号链接欢迎您下一单，实事求是的礼，好吧？24.9，这是杨晨。那么周海滨周指导呢，他接受的访谈，我也不知道是怎么就突然间聊起这个事儿来了啊。反正咱们呢看一看听一听。否则的话，到了一定层次的时候，要打。
这个时候，我们就完全回答就没选择一下。安之琳竟然能把这种话说得如此坦荡。周海滨，前中国国脚，前山东鲁能泰山队球员，现任鲁能足校山东鲁能 U15 红队主教练，山东鲁能 U15 国内数一数二，他有足够的资本在中国国内踢复杂一点。为什么？他实力强，他全国选材，他掐尖，这是第一。第二一个，周海滨指导所说的，按照足球发展规律，我个人觉得你所了解的规律不见得是最新的世界足球发展规律，也可能在过往的某一个历史时期，人们认为传控是足球发展规律。但是显然，如果你每天每个周末都看五大联赛，你绝对总结不出来世界足球的发展规律是传控。所以我不知道周海滨先生有多少天多长时间没看欧洲五大联赛了。这是第二点。第三一点，作为强者完全有能力在弱队面前踢传控，就像鲁能 U15 在国内是强队，但是你的传控作用的是你的比你弱的球队，你所累积下来的你所谓符合发展规律的复杂的踢法没有经过真正的检验，对吗？因为那种队你怎么踢都能赢。假如你带的不是鲁能 U15， 你带的是陕西 U15、 吉林 U15、 黑龙江 U15， 我相信你不会说这种话。但是你别忘了，有一天当你鲁能 U15 走到国际赛场的时候，你就不再是鲁能 U15 了，你就是黑龙江 U15、 吉林 U15。 你的复杂意味着什么呢？死得快。另外一个，所谓你做完复杂的事情，做简单的事情就能从容，这绝对是错的。你以为你能骑烈马，你骑鞍马就不会摔吗？你以为你能教博士生，你就能教小学生吗？这是两种不同的足球，它不是一种东西的复杂和简单，它是两种不同的东西。所以你所谓说我平常我练的复杂了，到时候简单的我就自然就会了，不对，没有逻辑，它是两件事儿，它是两件事儿。做满汉全席复杂，做小葱拌豆腐简单，你一个大厨，你两小葱拌豆腐，你能干得过我们家保姆吗？你不一定，因为这是两件事儿。虽然都是做饭，都是做菜，但这两件事儿，复杂的不见得就一定简单就会。所以，很遗憾，就是我们的职业球员退役下来最大的问题，不是说他比赛的经验不够，也不是说他的实战经验不够，也不是说他不会踢球，而最主要的是就是说他不能一个辩证的充满哲学色彩的，或者是在不同角度多维度去思考一个问题，它是单向的，它是单向的理解。所以这是一个问题，我不是说对某个教练啊，我是对整个这个行业。因为这个行业从10岁11就不读书了，然后就脱离社会脱离家庭，
然后凭借自己的天赋和努力踢到国脚，然后再踢完退役，他下来他很多东西他没有，他思考的东西方法论很少，所以他会觉得世界足球发展规律是什么呢？他会觉得做复杂的事儿，然后简单的就会做了。他会觉得我鲁能U15，我对上海上港我踢出了这个了，我对东京 FC 我也能踢出这个来，那不扯淡的吗？那怎么可能呢？你跟你妈能发出火来，你跟你丈母娘敢发火吗？你对象不一样，压力也不一样。所以你得明白你现有的东西它是什么条件。所以知己知彼是个动态的，它不是说一个我知道我自己，那你跟谁呀？你跟谁呀？你跟一个弱队你自己你知道，你跟强队你自己你知道吗？你不知道。所以知己知彼永远都是动态的，是相对的，不是一个衡量。所以你怎么定义你是强是弱呢？你怎么定义你的技战术打法对弱队有效，对强队一定有效呢？你没法证明。而且你说复杂的东西就一定是高级的吗？不一定。大凡至简，克鲁伊夫说过 It's very simple to play football, but the most difficult thing is play simple football. 踢足球很简单，最难的是踢简单的足球。所以当你回想一下我们的恒大在亚冠上，穆里奇的速度，埃尔克森的冲击力，孔卡的这个刷刷，这缔造了恒大在亚冠上的两次夺冠。北京官踢国内踢的最复杂，比埃拉、奥古斯托、巴坎布、张稀哲、朴成吃中国，哥儿几个给你咔咔的在国内本土中超正经能闹一阵子，施密特呀什么的，这那哥的，一到亚冠上，跟谁打仗呢？跟日韩。再想玩这个，比埃拉、奥古斯托都不行。难道无锡、徐昕就行吗？对吗？所以我们最大的问题，我们没有这根儿。你说这东西是不是好？好是好，芭蕾好看吗？好看，谁去跳去？我去跳去吗？是谁跳去？你去跳？就咱们那个腿都是什么萝卜腿，怎么跟人筷子腿比啊？况且杨幂也不去跳。好看的东西，但它不见得是属于你的，对吗？一比一平西班牙，妹妹，你是不是精神失常了？我们输了，没事儿，没什么。冬天吃梨养肺，你看这哥们儿是二季的王。不吹越位一比一是吧？其实坦白说啊，我们跟西班牙可能有三个球左右的差距，真的有三个球左右。但是我们能把这比分控制在一个之内已经非常不错了，真的非常不错了。
就你不要光看我们的机会，那对方还有门前那那么多机会，还打横梁这立柱这那的，你很正常。我们大概有2.5个球，跟西班牙有2.5个球差距，所以我们能控制在一个球已经很不错了，真的很不错了。但是我告诉你，这波孩子基本上和世界先进水平最小的差距就是今天，再往后差距越来越大。为什么？因为你再往后16岁以后17、18他们就职业化了，就等于说今天在场上这波孩子可能有的就踢不了了。